今天这个节目是自创音效，什么意思呢？经常看过视频的人都知道，我们的音效是比较独特的、比较抽象的、比较有意思。但是这个音效呢，听太多遍了，好像有点无聊，所以我们今天要原创音效，是不是？是。喂，反应太慢了，是。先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这个节目的负责人严阳阳老师。3D 看看。喂，老关，要电吗？是。第一个环节，动物叫声环节，我来一个恐龙叫。你看。哎，出来一个片。再恐龙。我的是一个小羊咩咩。哇，这个有在手气的。哇，他是羊羊，你是羊羊羊。我是屁股。那个声音尖锐一点。还得。等一下。但是你不能太像中文了，有特色，你太像了就不行。你是一个什么样？猪羊。哎，非常好。猪叫，有人听过？就不是这个，你那个跟我说的惨叫吗？这个，哎，我很会创造出来，太喜欢，就小猪啊，小猪。我。